那么讲之前呢，我先有几个问题说一下啊。第一个呢，就是说我们今天的内容呢是师资培训的内容，不是给学生讲的，所以大家注意一下，很多相当一部分内容不是给学生讲的。那么第二点的话呢，就是说我刚才说了，我们毕竟是香港学校的一个课程体系，虽然刚才中间交流有很多学校已经采用了这个体系或者框架，我更希望我们大家呢能够用研究也好，实践也好呢，拿出自己的东西，根据你这个需要，不同专业、不同层次进行一些改造。那么第三点呢，就是说我们在讲的过程中呢，如果你有什么问题或不清楚的话呢，我们还有一个学生端，学生端的话呢，你等一下有时间的话，大家可以发，里面有比较详细的一个描述。那么我现在就开始介绍。那么我们这个课程呢，现在主要是以这个学校内部的学校的这个公选课为主。那么这个课程的话呢，在整个过程中10年中呢也是一样，和大家呢经历了很多这样的困难。那么我主要感觉有这样几个问题。那么我们这个课程的话呢，就是说这个会议的主题非常好，是怎样教。但是我觉得，在我们谈怎样教的时候呢，我们一定要知道我们教的是什么，因为内容不同，决定你的方法不同。那么怎样决定的教什么的内容呢？那这就和你的目的不同，叫为什么教。那么这个是01年呢，我写了一篇文章啊，我自己是英文翻译成汉语的，我出乎意料，在国内国外获了很多奖，不是什么严格的学术研究，那它可能是真正的抓住了大家的一个痛点。那么我们就从这几个问题呢开始。其实我们上午的话也讨论了很多其他的问题，为什么会有这样的问题？首先一点，我们大部分人谈的事情，现在看来就不是一件事儿，谈的不是一个层次，也不是一个阶段。那么现在创新教育谈这个生态体系，大概是怎么样一个体系呢？简单讲3大块。第一个就是第一课堂，我们常讲的第一课堂就是教学的部分。那么第二个是实践，校园实践。第3部分是社会实践。之所以有不同，就是有人在谈课程，有人在谈实践，有人在谈实际创业，这是其中一个主要原因。所以我也建议，将来在不同的交流场合，每个老师你先澄清一下，你说我讲的创业课程是在哪个阶段、哪个层次？怎么个层次的话呢？在讲之前说清楚，大家就比较容易理解，不会有误解。那么在讲之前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现在我们都认为说我们能教，那么这个课有没有用？你说创业对创业有用吗？你还能教古诗呢。那么这一点非常重要，因为我们现在还没有学科叫力学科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收集这样的数据。我现在给大家分享2个数据，第一个是英国统计学会的，英国国家统计局的。他就是面临这样问题的时候找出这样数据，这是在《金融时报》今年登的5月份上登的。他研究看受过高等教育和没受过高等教育的有多少人成百万富翁了。那么07年的时候呢，受过高等教育的人16%成为百万富翁，百万英镑，没受过的只有2%。那么14年的时候，受过高等教育的人20%成为百万富翁，3%是没有特法。这就首先一名，我们还没有谈创业教育的时候，高等教育对人未来的收入和创业是有显著影响的。所以这是知识经济时代，将来的话，创业不再是4大发明那个时候的凭经验。第二，创业教育有用。我们常说你教我创业了，你对我创业将来有用吗？那么这里面有一个概念，就是创业的存活率，创业存活率一般来讲什么呢？3年。所以我们为什么说开玩笑讲3年之后，很多创业学院院长都跑路了，因为到那个时候就开始真正的测量创业成功率了。现在都叫成功创业率。我们学校多少学生创业了，这个在国际文献上根本没有人谈的，很少的谈的是创业成功率，就是存活率。那么《金融时报》1月份有一个报告文章大样本的7800个 MBA 的测试。那么这些人多少人创业了呢？22%创业。这给大家一个参考如果我们超英赶美，给美国人留点面子有很多80%、90%创业的美国的 MBA 现在创业率是22%，本科生没有这个数据。
我查了很久，我也没查到，尤其在校创业这个数据，现在我自己没有，别人有的话，我非常愿意知道这个数据的来源啊。我媒体采访我曾经说过20%，我就澄清一下，当时可能没说清楚，是 MBA。那么 MBA 对创业有什么影响？我们都知道3年成功率，失败率是非常高的，这个大家都知道。MBA 创业率3年成功率是84%，任何国家、任何地区、任何行业都是不可能比较的。那么具体到创业专业的 MBA， 他选了3个最有名，比方说百森、MIT、西班牙这个 EC， 这些都是很有名的商学院啊，专业的。比方说百森的 MBA， 首先提一下，不是在学校创业。创业是39%，接近40%，它3年成功率93%。MIT 创业率36%，3年成功率是86%。那么西班牙这个5年成功率是80%。中国中小企业3年成功率是多少？大家知道这个数据吗？2.8几。理论统计意义上讲，就3年之后全死了。但是这个是80%、90%。所以，我们作为这一行的老师，创业教育的，你不用再怀疑、再犹豫，创业教育对创业有没有什么用处？它长远的讲，它的成功率这是有显著数据的。《金融时报》在西方认为是教育界里面非常受尊重的一个杂志，学校排名都在《金融时报》上报啊。这一点，首先对我们教师要有信心的。我们不看明天、今天学生创业成功多少。未来长远，它的创业成功率是有绝对影响的，那么这是第一点。那么第二点，就刚才说的层次啊，对不起啊，我拿一下。那么这个层次的话呢，我刚才说了，为什么上语的时候几个人，我一下就知觉到这个人讲什么，这人讲什么，讲的不同层次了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分层次，这个层次是在80年代西方已经分了。创业教育分什么个层次？而且我现在不厌其烦，所有请我去讲的，在学业也好，还是在会也好，我一定要讲这个层次。我也希望大家能够记住这个层次。在我们这个群，天天都是 in about in， 就是讲的这个层次。所以我们这个群非常活跃，非常聚焦，讨论的结果非常深入。这个层次做了巨大贡献。什么个层次呢？初步讲3个层次。第一个层次就是了解创业，了解创业。我就是想来了解创业的，目标非常清晰。第二个层次是准备创业，我已经有一个想法，我下定决心我要来创业。第3个时间阶段是正在创业。第3个层次的目标、对象、教学方法都是完全不同的。所以为什么大家一谈就不一样？就是因为谈的是不同层次的。那么了解创业。就是我们常常讲的通识教育、基础教育，我们学校讲的就是给大学1、2年级的。什么目的？了解创业，还有一层，这个在内地谈的比较少的，了解自己，然后决定你的未来。就像我们现在这个大平台招生一样，我上了这门课之后，我不一定我上这门课我就成为企业家。如果我能决定我不创业，这也是创业基础课的一个非常重大的贡献。不要去浪费资源，你本来都不是一只蛋，能孵出什么东西，对不对？那么第二层次就不一样了。第二层次我就准备创业，我可能已经有了一个想法，或者有了一个项目了。这种班也有一些 MBA 的班，有些辅修专业是属于这个层次了。他的方法可能请那个企业导师了。可能有资金投入了进入了，那这个层次就完全不一样啊。那么第3层次就更不一样。第3层次是已经创业，这个就是创业管理。我已经有这个企业了，我怎么管理它？那你显然它这个内容是不一样，教材也是不一样啊。我理解啊，像张玉老师的课程，他就比较高层次的，因为他前面说了，你要学这个课，你必须有创业管理、营销学、财务学这个基础。那你1年级选修课肯定是不是适合的，它一定是高年级的和EMBA 这个层次。比如说黑马，大家去查这黑马，它典型的是已经创业的，
条件你必须创业1年之后，你才能入学学这个创业管理的。那么我跟您分享大家现在什么？我不是说反对上面几个，也不是说不好。了解全局，选择所爱，选择所爱就心无挂碍。现在创业教师怎么样？心有挂碍，纠结，就是因为你没选对你要教什么东西。我现在很舒服，因为我选对了。目前我就教创新创业基础，我知道目标是谁，我知道我的客户，我知道他们需要什么。当我做第2层、第3层时，同样我知道那个客户是谁。我们就讲这个层次。我们刚做了一个调查，一个班里面混合着有准备创业的，有正在创业的。结果出来之后，这2组人发现明显没区别。准备创业认为那个老师特别好，这正在创业认为那个老师特别好。为什么？他不同层次，他有不同的需求。所以我也建议有些学校，如果你有这种 MBA 班，你不妨做个测试。还有我们有的学校做那个2专业，或者是管理专业，1年之后发现这个学生不适合，回去原来专业不要他了。为什么？你有一个基础课，叫他了解一下再选择，岂不是更科学吗？所以我们等一下看那个创业新经历，我们有一句基础创业，科学选择，了解自己，了解创业。你只有这样才能各得其乐。每个人的未来不要都走这一个独木桥这是百森的总结。百森的课在课程结尾的时候，强制性的你这个项目必须截止。大家有没有听说这个师资班上不知道有没有介绍这个内容？你是因为课程结束了，你要创业 ，please 出去自己去找个创业的，和我这个课没有关系了。我就是教你一门课，我让你了解创业、体验创业的。很多人是不适合创业的。有人问过百森校长多少人创业，我也问过他多少人创业，他们不说。为什么？因为大部分人不选择创业的。创业的人，因为他特别像浙江一带，他的是富2代型的，百森是典型的家族企业起家的，大部分人选金融的。这个是后来老师说，我逼他，你就给我个大概数目 ，roughly number， 大部分人还是选金融的，选创业还很少。没什么错的，这有错吗？百森就一定100%吗？我觉得这个很好他了解了创业。那么这个3个层次，因为有企业的，就是如果你这个下面就是对接这一部分了如果企业进来的时候，它和你这个层次对不上，就出现矛盾了你这个3个层次，只有到最高的层次，它这个创业的项目才最有价值。基础课的话，能不能出项目？你带出去3天，它也会出几个项目的，但是质量是很差的，质量是非常差的。所以这个倒3角表示什么？越往上人越少，非常正常；越往上项目越好，越多，越有投资的价值。所以企业一定要认识这个特点。你不要请来之后，我做基础课给你做2次讲座，明天就跟学生谈投资了，上 IPO 了，那这有点也拔苗助长，对不对？那另外一点，现在很多企业它急于要进入学校，我们也要理解，因为现在资金非常多，他想进入学校、进入创业这个市场，可以理解的。但是你不一定只要投项目。如果哪个企业你现在，我给你指一条建议你真正这样做，你这个企业马上出名，学校也会出名。你投什么呢？你投基础教育，比方说师资培训、课程开发呀。你把这个学校整个体系做出来，一层一层，依次递进，真正到位了，这个项目质量就出来了。质量出来之后了，成功率就高了。就是这样一个，这就是生态，而且生态必须有个良性循环。好了，那么第一个就为什么教？为什么教有3个层次？你得跟学生说我为什么教你。师资班你得告诉老师你为什么来教，对不对？还有我们从整个国家，尤其我们在中国情况不一样，我们是总理提出来的，但是你要给学生讲清楚我在香港，我说总理叫我们教创业创业，来咱们上这课，我可能就被撵下去了。所以怎么教呢？学生这个层次，大家千万要注意，千万不要做黄鼠狼。黄鼠狼知道他典故吗？黄鼠狼以前不给鸡拜年吗？后来发现不行，大家都知道了，他改行了，他给鸡发邀请信。他说：“如果你是只鹰，你在悬崖跳下去试一试。
然后他就到悬崖底下去等着，所以很多鸡就跳下去就摔死了。所以我们创业导师千万不要像黄鼠狼一样的鼓动，鼓动就是运动，因材施教要鼓励，要让他自己选择，怎么选择？所以这就是我们说的创业教育，是了解自己，了解创业。4种结果，他适不适合创业？理论上有一种人，你要跟投资的说，投资那个咖啡厅的人会气死你。再差一点的人，那个个都是创业的这个天才。我们认为绝对不可能所有人都创业的，这是毫无疑问。谁能？那么你要通过教育让他自己来评估。如果他真适合创业，他没创业，他终生遗憾，这是我们教师的失职。如果他本来就不适合，他也没创业，这挺好，自知之明，你就安心打工就去吧。你不适合创业，你突然偏去创业去，浪费资源，浪费人才。我们真正的是让那些真的是适合创业，我们就拼命的鼓励他，要做到人尽其才，这一部分人才让他进第2层次。这一部分人我们才真的鞭策他。为什么叫先拥抱后骂后批评呢？后泼冷水，就指的是这部分人。所以创新教育、基础教育啊，一定要基础教育，第一步就是要做这个选择。你能帮助学生做这个选择，你就是一个良师，你就是解业，你就是解困授业了。到了第2层，你再鼓励他，那不完。那么对于老师来讲，我为什么教？我教管理的，或者甚至我是行政的，你现在突然叫我教创业，我怎么教？这个就需要底层设计的。所以我们呢，在人类社会最不缺的就是极端思想。理论重要，实际重要。顶层设计重要还是底下实施重要？哪样不重要？坐而论之重要还是起而行之重要？哪样不重要？都是重要的。我们常说美国是自由的。2011年就业创业的时候开始说，美国开始教育标准化。你看，这是美国工程教育标准化，全国的指标。所以你工程课，我们学校有10项指标，你必须得按这个指标分解到你的课程里。我们5月份在北京有个专家会，我们问你的指标是什么指标？我们没有指标。创业是一种试探性的，我们不需要指标，不知道做什么的将来。将来创业教育纳入人才培养体系的时候，你必须有这个顶层设计。你们学校的人才培养10项指标是什么？你根据10项指标，你分解到你一个项目里，然后分解到你的课程里。等一下，我跟大家分享我们学校的指标，我怎么分解到我这门课程。那么第2点，那就是说从国家这个层次，你必须讲清楚为什么创业。尤其我们总结的问题里面有一条，这新形势下创业是怎么一个形式？怎么一个形式？那么这个时候你必须要国情，讲文化，看你中国这个情况，中国什么情况？我们中国 GDP 全世界第2，这是我们很光荣的地方，对不对？顺便讲一下啊，我们有些在座很多老师可能听过好几遍都有。有个浙江有个是什么6·1雷6·1，他听过6遍。但是你放心，我们每一次都有不同的东西，但是你也容忍一下，因为很多老师有些内容还没听过的啊。我们对这次会还真特别的准备了一些，从文献到数字都不一样。我们第一说美国啊，一个最大的战略就是等着中国垮台。你看报纸报，哎，我们也没垮台，我们现在挺好的。虽然我们经济下行有压力，我们知道。但是我们要问一个问题，无论现在创业教育还是 GDP 第2，我们为什么？所以第一个层次就一定搞清楚我们为什么，我们为什么发展经济啊？我们下行就下行吧，死乞白赖的发展经济干嘛？那么累？你可以把这个问题丢给学生。我们在这个总裁班、市委书记班，怎么都先丢这个问题：你为什么你天天发展经济啊？当然，他肯定会讨论很多东西，然后你给出一个不算是标准答案，一个参考答案。谁说的呢？我有一天突然在电视，我们没政治学习啊，但是我突然听到电视一句话，我觉得这个说的太高了。他说，
人们对美好生活的向往就是我们的奋斗目标。大家知道这是谁说的是吧？这是习主席说的，是非常朴实。我们之所以发展经济、建设国防等等，就唯一一个目标就是老百姓过好日子。没有这个前提，其他的你创新啊、创业干嘛呀？干嘛去呀？费这事干嘛？我们就是为了提高老百姓生活。那么老百姓生活怎么测量？怎么测量老百姓生活？那么有很多不同的指标啊，有人说不丹呐，不丹老百姓好快乐。你问一下有多少人去不丹移民？没有，留一下可以。那么可参考的一个什么指标呢？这个就是人类发展指数。这个没有完美的指标啊，这个指标呢相对比接受的，就是联合国的人类发展署的这个人类发展指数。这最早是北欧的，叫什么呢？北欧叫生活质量 （quality of life）。怎么测量呢？测量3个方面。第一个，这个地区的人均一期寿命，它代表了它的生活质量、医疗、空气、环保、居住、安全。第二点，精神方面，27岁以下公民的平均受教育年龄，教育，我们刚才看到吗？对你的财富、对你的文明各方面都有重大影响。第3点，人均可支配收入和 GDP 总量没有多大关系啊，这3个指标它有个方程式。那么我们看看前几名啊，这挪威、澳大利亚、美国、荷兰、加拿大等等这些，所以你就不奇怪为什么很多人都愿意到这些国家去移民。那挪威我生活了4年，丹麦生活了4年、8年，我在北欧生活了8年，我深深的知道那里的生活素质和我们这是有多大的一个差别。所以现在TED show 不是有个18分钟停吗？你上课过程中你不需要停，说休息一下，你内容转变一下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我们在挪威啊，你要拿到tenure 叫什么东西？长期工作啊，我们必须要去学教育法，这是基本条件。高等教育教学法，我学1年，在里面我收益最佳的一个就是学生的注意力集中时间。那个时候说半个小时，现在慕课5分钟了啊，正常10分钟的越来越短了，以后1分钟就得一拍手了。我们估一估，你估计一下，中国生活指数在世界120国家里排名是多少？100。我们世界观一简单说表，中间在老师多少？这老师对，你估计多少？中国排名多少？没关系，没概念也是一种为啥？对吗，老师？80、60、80几，看一下啊。时间管理啊，03年我们这个排的指数是第101位。什么叫国情啊？这就是国情啊。所以我们天天爱国，我们要知道我们国家是怎么个情况，你得从这个地方出发来教创新创业。我们从太空、月球上教，那完全不同层次了。我们3个层次还没到那个层次呢，是不是？